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换杨紫来演柳州记，王楚然吃戏太真实，吃得越真演技越稳。最近国产剧市场真是异常火热，你看了《柳州记》和《长相思2》了吗？一部新人之作强势来袭，另一部续集备受瞩目，然而最终的反响却截然不同。这背后究竟是什么原因呢？今天咱们就来深扒一下这两部剧，看看谁才是真正的赢家。前段时间我们还在调侃国产剧的套路化严重，但《柳州记》的问世却狠狠打了我们一个响亮的耳光。这部剧一上线便引发了观众的热烈讨论，究竟是什么让它如此脱颖而出呢？《柳州记》的剧情新颖且充满趣味，故事表面上看似平淡，却隐藏着层层悬疑。淮阳王原本是奉命剿匪，却意外救下了女土匪柳绵堂，二人阴差阳错成了一对欢喜冤家。虽然这种设定乍听之下有些老套，但编剧的巧妙安排使整个故事充满了戏剧性与悬疑感。尽管柳绵堂失去了记忆，但她敏锐的直觉总让她对丈夫产生了怀疑。于是，一场惊心动魄的夫妻侦探游戏就此展开。每当柳绵堂接近真相时，淮阳王总会用各种手段转移她的注意力。这种猫捉老鼠般的互动，既紧张又让观众兴奋不已。演员的表现无疑是这部作品的亮点之一。王楚然饰演的柳绵堂，虽然身为女土匪，却展现了别具一格的小心思和小聪明。她时而天真可爱，时而又表现出精明干练的另一面，这种反差萌让人忍不住莞尔。而在那些充满悲伤的场景中，王楚然的演技更是让观众感同身受。有观众提到，王楚然在一些欢快的场景中，笑容稍显僵硬，或许这是她需要提升的方面。不过，总体而言，她的表现依然相当出色。接着谈谈男主角张晚意，他在《觉醒年代》中的精彩演出不得不提，那无疑是他的代表作。在《柳州记》中，他所饰演的淮阳王既神秘又温柔，不时流露的深情目光，简直让人心都要融化了。虽然王楚然和张晚意的 CP 感尚需磨合，但他们之间那种若即若离的氛围，却更显得充满了欲擒故纵的意味，让人不由自主地想要继续追逐。长相思2为何口碑骤变？反转速度之快令人意外。讲完柳州记，接下来我们来看长相思2。这部备受瞩目的续集，为什么会突然陷入口碑滑坡的境地呢？首先，剧情进展缓慢，给人一种乏味之感。尽管第一季结束时，人们对第二季寄予厚望，期待着更加扣人心弦的故事，但结果却事与愿违。播出后，观众纷纷抱怨剧情节奏拖沓，感情线推进缓慢，难以引发兴趣。其次，演员的表现也引发了广泛争议。杨紫饰演的小妖虽然展现了不俗的哭戏功底，但似乎过于用力了。她几乎天天都在哭的戏份，不仅未能引发观众的共鸣，反而让人感到有些疲惫。所谓哭戏有千万种，适度最为重要，过犹不及啊。再谈杨紫与张晚意之间的 CP 感，第一季时，两人之间的火花还是能感受到的，然而到了第二季，却令人感觉乏味。那种感觉就像吃了一道缺少调料的菜，虽然食材本身不错，但总是少了点什么。尽管长相思2并非毫无亮点，至少在制作的精良程度上展现了一定的水准。然而，剧情的发展和演员的表现却让观众难免感到有些失望。两位女主角的演技较量，归根结底，一部剧能否取得成功，很大程度上在于演员的表现。那么，作为两位女主角，王楚然和杨紫，究竟谁的演技更加出色呢？王楚然在《柳州记》中的表现堪称惊艳。
他对柳绵堂这一角色的塑造极具特色，尤其是在展现忧伤和悲切的场景时，他的表演尤为出色。他眼中那种迷茫和无助的神情，令人不由得想要给予他温暖的怀抱。在欢快场景中，王楚然的表现还有进一步提升的空间。他有时的笑容显得有些僵硬，欠缺自然流露。不过，鉴于他饰演的角色是一个失意的女土匪，这种稍显生硬的笑容反而并不显得突兀。接下来我们来看杨紫。作为业内公认的实力派演员，杨紫的演技一直备受瞩目。在《长相思2》中，她的哭戏依旧是一个显著的亮点，那种撕心裂肺的情感仿佛能够穿透屏幕传递给观众。然而，似乎过于用力的表演效果并不如预期，每日的哭戏反倒引发了观众的审美疲劳。有网友打趣道：“看《长相思2》的备好纸巾，不是因为感动流泪，而是怕被哭戏弄得吃不消。”总体而言，两位演员各有优劣之处。王楚然在细腻情感的展现上表现出色，而杨紫则在情绪的大幅宣泄方面更具优势。尽管这两部剧如今展现出了不同的发展方向，但电视剧的魅力恰恰在于其难以预测性。或许柳州记接下来会有出人意料的剧情反转，亦或长相思2会在后半部分实现逆袭。从柳州记的剧情预告来看，柳绵堂很可能会深入挖掘丈夫的秘密，这一过程定会波折重重，充满意外与惊喜。尽管长相思2目前评价不高，但作为一部仙侠剧，后续或许会引入更多奇幻元素，为剧情带来新的生机。无论如何，作为观众，我们依然要保持期待和开放的心态。毕竟，一部好剧的诞生，离不开编剧、导演、演员等各方的共同努力。我们期待这两部剧能为我们带来更多惊喜，同时也希望国产剧市场能够百花齐放，涌现出更多优质作品。